过为起点山上飘的雪，也走过长城边上小小吹过来的风。山河边，西瓜可以帮你在夏天解渴，而这辆车可以帮你在山区里越野爬坡。这是被山区朋友和工程兄弟们称赞的四驱自卸货车，前后驱动带高低速爬坡档，两驱四驱可切换，一体式承载车架安全稳定，液压助力转向轻便灵活，双液压油顶自卸省心省力，断气刹车制动安全有效，轻松驾驭泥路、山路、土路、丘陵、矿井、山区等复杂恶劣的路况。可以根据载重质量安装不同马力的柴油发动机，或者加装工程机械设备，后车厢可以根据不同的作业需求而设计。